我国攻克9项技术难题的江教授被 C 科院唐老授予终身成就奖。江小姐，历时5年，你的研究终于成功了。眼下你还有什么需求，尽管提出来。唐老，我没什么需求，一切都挺好的。你没需求，可组织上很关心你的个人问题啊。这5年你牺牲太多了，奉献了自己的青春，也该找个合适的丈夫了。唐老，这是给你找的未婚夫。你身份特殊，不方便坐飞机，就开我这辆红旗国礼，回去见一见吧。可是唐老，这红旗国礼是为您安全特制的，你是栋梁之才，你的安全可比我的重要多了。爷爷，不就是一个未婚妻吗？有必要这么严肃吗？你懂什么？你这未婚妻可是唐老介绍来的，年纪轻轻就功成名就。那进了我们家，就是我们沈家祖上的福音。见他一定要给我放尊重点，知道吗？我堂堂海城首富的公子哥也能成未婚妻，真是闲出个屁。老爷子，这次来和你孙子相亲，我开了唐老的红旗国礼，你就不用再兴师动众的来接我了。可您身份毕竟特殊，遇到麻烦不方便自己解决，唐老把你交给我，我可要对你负责啊。我的大少爷，你还真要去见那个素未谋面的未婚妻啊？没办法，那个女人背景不简单，这次老爷子动真格了。我尼玛，什么？还敢抄我的劳斯莱斯？你干什么？看清楚了，我这可是劳斯莱斯，今天敢让我撞上，我让你倾家荡产！出什么事了？没什么，就是一些飞车党。又是这辆破车！林峰哥，我去教训他们。你长没长眼睛？没看到这是沈少爷的劳斯莱斯专用车位，快把车位让出来！这又不是私人车位，我先停的就是我，为什么要让你？什么你的车位？沈家可是海城首富，在海城，就是天上掉了钢镚都得姓沈，你懂不懂规矩？海城首富，沈家少爷。那不是我未婚夫吗？别以为装傻就能放过你！我告诉你，沈少爷看上的车位今天必须停进去，我只给你3秒时间挪位置。好，今天我倒要看看你骨头有多硬。林峰哥，人家可是不卖你面子，还说沈家算个屁！你说什么？他敢不把我放眼里？是啊，沈少，对付这种人，就应该直接把他的破车撞出去，抢了他的车位。这是找死！这车什么做的？也太硬了吧！就不信了，这破车的质量能好过我的劳斯莱斯？不会吧，斯莱斯撞这台车，竟然把前引擎盖给撞飞了！这人是疯了吗？林峰哥，你没事吧？他没事好。你不要命了？你知不知道这车是什么做的？是他。是他？真的是你？你是沈灵山的孙子，沈凌风？你是谁？放眼整个海城，还没人敢直呼我爷爷的名字。你不认识我？我
认识你？开辆破车，我有必要认识你吗？大少爷，这人肯定是知道了你身份，所以在故意套你近乎。是吗？不过现在套近乎也晚了，把我的劳斯莱斯撞成这逼样，今天必须赔钱。有没有搞错？明明是你为了抢我车位故意撞的我，那又怎样？沈少爷的车一般人躲都来不及，你敢停着让他撞，那就是你的问题。没错，我这劳斯莱斯保险盖都被撞飞了，而你的破车却一点事都没有，让你赔钱，就已经是在抬举你了。别不知足！什么强盗逻辑？我正常停车，你故意撞我就是你的全责。少给我扯什么全责，老子不懂全责，只懂车标。今天老子就是故意撞你，你又能拿我怎么样？这破玻璃怎么这么硬？都愣什么？拿家伙！慢着，别怪我没提醒你，这车的材料可是特制的，若是有无可挽回的损伤，就算我放过你，也会有麻烦找上你。妈的，一辆破车，你有什么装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这破车顶多也就10几万，哪有什么麻烦？那是你们无知。这车若有损伤，根本不是钱能解决的事。沈凌风，我不找你麻烦，是完全看在你爷爷的面子上，但要适可而止。还看我爷爷的面子，算个什么东西？砸！就不信了，这破车质量能这么好，都对准这一个地方，狠狠给我砸！老把你交给我，我可要对你负责。沈灵山，这就是你的好孙子，确实应该由你来负责。好了，这全责我认了。你这辆破车，我原价赔给你，可我这劳斯莱斯，你今天也必须赔给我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，我赔，但你别后悔。后悔？不过一辆破车而已，你能让我们怎么后悔？没错，倒是你敢和我这辆全球限量3台、落地价就有1000万的劳斯莱斯抢车位，该后悔的应该是你。是吗？你们这些20俗，真不知道自己闯了多大祸。老爷子，唐老的车被撞了。你说什么？那人是疯了吗？人家开的可是1000万的劳斯莱斯，就觉得这车平民价，不仅撞还砸了，只是自己的车受损严重，现在要我赔钱呢。1000万劳斯莱斯，全海城好像只有我孙子那一台。对方是谁？是谁你自己听吧。你就是这小贱人搬的救兵是吧？还好不是我孙子，就是你把车撞了，还反过来让江小姐赔钱。别他妈废话！我给你10分钟凑够1000万，晚1分钟我就找人掰断他一根手指。你敢？我告诉你，我直接赔你1个亿，但我要保证江小姐的绝对安全。这声音怎么跟我爷爷那么像？老不死的，你在这吹牛逼呢，还赔1个亿？我这就让人把钱给你送过去。江小姐要是少一根头发，我要你的命！那我也告诉你，老娘就在这儿等着，看你怎么要老娘的命。皇庭酒店，老娘要现金。猖狂，简直太猖狂！不行，江小姐绝不能有一点闪失，这么大的事儿必须要上报给唐老。说什么？我这就叫人去保护江小姐的安全。来人，快给我备车，我要亲自到海城一趟。峰哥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刚刚那声音很像我。不会吧，你爷爷可是海城首富啊，怎么会和他这种穷酸货有关系？对，一定是他在装神弄鬼。我看你是没钱，所以故意找一个声音像我爷爷的来吓唬我吧。你说什么？我这手机里面可是存了很多重要文件。你就别装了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。你不就是想假借我爷爷的声音来讹我钱？不过我看你还有几分姿色，只要你肯赔我1万，这车位和车的事，我也可以借我去。你个小贱人，你敢打我！我是在替你爷爷叫。你敢对沈少爷动手，你找死！我本以为沈家的家教至少能培养出一位懂礼貌的人，现在看来是我高估了你们这群20族。猖狂，简直太猖狂了！在
海城居然敢欺压到我们的头上！林峰哥，今天必须给他点颜色瞧瞧！我爷爷都没动手打过我，你竟敢打我的脸！来人！沈林峰，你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刚才你打了我，老子正当防卫，当然要还回去。明明是你骚扰我在先，我去你大爷的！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林峰哥能看上你，那是你的荣幸，别不知好歹。沈林峰，你不知道我是谁，我不怪你，但你最好现在放了我，我只给你这最后一次机会。你给我机会？哼！我爷爷可是海城首富沈灵山，你还给我机会？谁给你的勇气？今天要是拿不出钱，老子就你这姿色来换我的修车费！我警告你，钱马上就会送到，但你今天要是敢动我，就是你爷爷来了也保不住你。是吗？哼！你少吓唬我！看清楚，你还剩10秒钟，要是钱还没送来，老子不仅要动你，还要吃了你！还剩最后3秒，3、2、1，我看你们谁敢动他！这不是咱们管区的王队长吗？他怎么来了？王队长，你来这做什么？请问这里谁是江小姐？我是。你们在干什么？快把人放开！江小姐，这是1亿现金，唐老已经知道您这发生的事，正在赶来的路上。1亿，他还真让人送来了。我们也随时接受您的调遣，保护您的安全。把这些人看好，一个都不能放松。我钱送到了吗？是不是该谈谈我的车了？你拽什么拽？区区一辆可中车能值多少钱？大不了我来替沈少爷赔。这是2万，修你的破车，够了吧？不够。好，你还真是贪啊！再给你加2万，够不够？不够。行，老娘再给你加5万，不够。你装什么装？别以为我不知道这破车多少钱，买下来顶多也就10几万，你别不知好歹。你，林峰哥，我脸都被他给打肿了，就算赔了1个亿也不能放过他。不放过我，我告诉你，今天你们砸的这辆车可不是一般的车，它还带着编号，10几万根本解决不了，该是我不放过你们才对。什么这那的，不就是一辆破车吗？小贱人，我刚刚上网已经搜过了，这个破车顶配车子也才30万。那是你们的眼界太窄，这车可是分很多种，你不妨问问你爷爷，这带编号的车到底代表着什么？这带有编号的，竟然是定制座驾的车，有钱都买不到。你知道定制座意味着什么吗？不管你多有钱，这事你都解决不了。什么定制座驾？就算这世上还有钱解决不了的事，老子也有人来给我擦屁股。喂，孙子，见到你未婚妻了吗？爷爷，这有人在找我麻烦，暂时见不到我未婚妻了。你说什么？谁这么大胆，敢在海城找我孙子的麻烦？就在皇庭酒店，10分钟，来看看你孙子干的好事。你是什么人？我是什么人？你来了就知道了。这怎么前脚江小姐出了事，后脚我孙子又出了事，都在皇庭酒店。喂，江小姐，我孙子刚出了点意外，您和他的相亲可能要迟一会儿。江小姐一定是因为我孙子迟到生气了，再看快点。小姑娘，沈老太爷可是海城首富，你得罪了他，可没你好果子吃的。是啊，再怎么说他也就是辆车，就当卖个人情，小事化了了。你们胡说什么呢？到底和谁一对的？我告诉你，今天这事儿完不了。是完不了，今天这笔账我一定和你们算到底。算到底就算到底，你以为我怕你啊？我告诉你，我爷爷生平最宠我，等他老人家来了，你就是跪下道歉也晚了。沈先生，你恰恰说反了，等你爷爷来了，是你跪下道歉也无济于事了。姓江的，你别欺人太甚，这里可是海城，我就不信你有那么大能耐，能搬得动沈家。那你们就试试。放开我！姓江的，你还真敢对我动手！等我爷爷来了，你就完了！都给我住手！我爷爷来了，姓江的，谁都知道我爷爷是个暴脾气，你今天完了！就算你爷爷来了，今天完了的也是你。是吗？我倒要看看今天是谁要让我的孙子消失。
爸妈，怎么是你们来了？你爷爷说你有麻烦，我和你妈火急火燎就先过来了。你们是什么人？快把我儿子放开！爸妈，就是他！这个贱人不仅撞了我的车，还叫来这些人打我，一定要教训他！在海城动我儿子，我看你是活腻了！给我上，先卸他2条胳膊，长长记性！身为父母，不问青红皂白就动手，怪不得教养出这么一个20岁。你少给我扯什么教养！我只知道你们欺负了我儿子，给我打！好好的打！你不是很嚣张吗？不是要算账吗？来啊，怎么不嚣张了？保护江小姐！王队长，你脑子有病吧？这人有什么值得你们这么护着？不行，江小姐身份特殊，属于绝密，绝不能告诉他们。我告诉你们，江小姐不允许有任何闪失。今天有我在，你们休想伤到她分毫。好啊，那就继续给我打，看看到底是他们身子骨硬，还是我的棍子硬。沈林峰，还敢瞪我！我和你之间的事和其他人无关，快叫他们住手！哎呦，哭了，心疼了。好啊，只要你肯下跪道歉，我就让他们停手。江小姐不能跪，别忘了你自己的身份，我们扛得住。是啊，江小姐，千万不能跪啊！不跪，你就只能眼睁睁看着这些人因为你在这挨棍子了。都给我住手！不要啊，江小姐！我已经跪下了，放他们走！江小姐，你什么身份？怎么能跪这个畜生？是啊，江小姐，快站起来！你说你早这么听话该有多好，也不会有这么多事。道歉。对不起。哎呦，林峰哥，你就别逼人家做不情愿的事了，看着一点诚意都没有。对不起。声音这么小，没吃饭啊？对不起。满意了吧？这还差不多。行了，暂且就放过你的这些人。不过你这辆车就不那么走运了。你要干什么？你不是说这不是一般的车吗？不是我有钱也赔不起吗？好啊，今天我就当着你的面把它给砸碎，你看我赔不赔得起？爸妈，今天我一定要砸了这车子，把这车砸得稀巴烂。好啊，儿子，只要你开心，怎么来都成。等一下，你们2个应该知道带有编号的车意味着什么。我劝你们3思而后行，否则等唐老来了，你们都难逃罪责。你是说这车带有编号？没错。儿啊，若车真带有编号，咱们这么做，恐怕整个沈家都会万劫不复啊！臭小子，臭小子，你又给我惹祸！爸，你慌什么？就这破车还能带编号，真拿我当3岁小孩骗啊？沈凌风，你爷爷作为海城首富，肯定知道这辆车的来历。你要是不信，完全可以向你爷爷求证。儿啊，要不咱们还是给你爷爷打个电话求证一下吧，万一……哎呀，爸，你现在这胆子怎么越来越小了？你问问他，这车谁开过来的？对，这车就是他开过来的。他这种小瘪三开的怎么可能会带有编号？刚才我都网查了，这车可不是谁都能开的。听到了没，爸？开辆破车就敢骗我们这么久，是根本就把我们当傻子耍。可是万一……没有万一，你没听到他说的吗？这车是他开来的，根本不可能是带编号的车。儿子让砸你就砸，哪来的这么多话？砸！行，都给我住手！唐老，老公，这老家伙谁呀？是啊，爸，这家伙有什么可怕的？继续砸啊！住嘴！你想死吗？以前我可是陪你爷爷拜访过唐老一次，为了见唐老，你爷爷当时在门外整整等了1个小时。我爷爷为见他等了1个小时，他究竟是什么身份？连唐老都来了，难道车是真的？完了，你这个蠢货，整个沈家都要被你害死了！唐老，江小姐，是我的问题，是我考虑不周，才让你受些委屈啊。至少看清了一些人的嘴脸，这委屈也不算白受。好了，剩下的就交给我，我一定还你一个公道。他们都是你们打的。是林峰哥打的，怎么了？你算什么东西，也敢来管林峰哥的闲事儿？你个活祖宗，可少说一点吧！这么说来，我的这辆车也是你砸的了？是又怎么样？我又不知道那车是什么车，还以为就是辆破车。唐老，小孩子瞎说的，事情不是你看到的那样，这里面有误会，你听我解释。是有误会，都是他抢车位撞我的车。唐老，我可以给你解释，等你进去再慢慢解释吧。来人，给我把他们抓起来！是。
唐老饶命，我不知道他们是您的手下，要是我知道，就算给我10个胆子，我也不敢对他们动手啊。是啊，唐老，我还小，不能去坐牢啊。不知道是我手下，你是说如果他们不是我手下，你就可以纵容手下肆意殴打吗？不是这样的，唐老，我真的不知道。不知道？你的意思是，江小姐没有告诉你这辆是什么车？你确定？刚才发生了什么？我已经全程录音，我不止警告你一次，可你根本不听。不是这样的，唐老，他录音就是早有准备，就是居心叵测啊！唐老，千万不能信。我可以作证，小姑娘警告他不信，非要砸车，我也可以作证，后面还打了人。我多次警告，可你们不仅没有收敛，反而变本加厉，指使其他人将我牢牢控制，甚至什么？甚至还撕我衣服，想要强迫我。你说什么？他说的是不是真的？我问你，他说的到底是不是真的？是不是你撕江小姐的衣服，还要强迫她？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求求你饶了我，我再也不敢了。你不是知道错了，你是知道自己要牢底坐穿了。你说什么？牢底坐穿？故意撞人，涉嫌故意伤害、毁坏公物、强奸未寻衅滋事，这一件件一桩桩，足以让你吃够牢饭。你们要我牢底坐穿啊？就为了这么点小事儿？就是，你们什么意思啊？就这么点小事，还想要我儿子牢底坐穿？你们做梦！听见没有？给脸不要脸的老东西！我知道你认识我爷爷，才一直给你面子，向你低头认错。我要不给你面子，在我眼里你算个屁！放肆！你才放肆！不就是一辆破车吗？我赔钱就是了，为什么非要抓着不放？你说什么？破车？怎么，林峰哥说错了？他再怎么着也一辆破车，破国产，还想用这个理由弄死我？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，你也配？我告诉你，在海城这块地界上，我沈家不怕任何人，也包括你这个老不死的。果然，越蠢越自大。不信，要不你动我一下试试？就算你是唐老又怎么样？敢在海城得罪我，我让我爷爷一句话，让你走不出海城。让我走不出海城？好，我给你机会，给沈灵山打电话，我倒要看看所谓的海城首富到底有多大的能量。不用打了，我爷爷已经在来的路上了。今天你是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自来偷，老不死的，这一切可都是你自找的。这儿解决好了吗？爸，那个什么唐老到底是何方神圣啊？无数的东西，平时教给你们的，你们都学到狗肚子里了吗？以唐老的资历，要灭我们沈家，只用一句话，我们沈家就会片瓦不留。什么？爸，那你还是别来自寻死路了。什么？你什么意思？喂，这小子今天这是怎么回事？难道是我孙子那出了什么意外？爸，你不用担心，我就不信在海城咱们沈家还治不了他。儿子，你别再说了。凭什么不能说？他都想让我们儿子坐牢了，这群混蛋凭什么？没错，等我爷爷来了，不弄死你们！谁给你的胆子，一再挑衅唐老？我等着！还有你这个老不死的，别以为跟我爷爷认识就可以拿身份压我。等我爷爷到了，你看他帮谁？不错，老不死的，我劝你赶紧磕头道歉，然后滚过去跪着恭迎沈老爷子，说不定还能饶你们一命。刚刚说你爷爷饶我一命，怎么怕了？怕了就赶紧磕头道歉。听你意思，难不成你爷爷还能杀了我不成？那当然，像你这种老不死的，根本不用他老人家出面，一句话，有的是人愿意帮，让你死都不知道怎么死的。这么说，你们沈家还真是只手遮天了。江小姐，幸亏你早点看清，才没落入贼窝啊！这次车位之争，也算意外收获了。我的乖孙，乖孙，你没事吧？告诉爷爷，到底是谁欺负的你？爷爷这就帮你报仇。爷爷，就是这个老家伙，他仗着跟你认识，不仅打我，还要我牢底坐穿。是啊，老爷子，我可以作证。敢对我孙子动手，你找死！我不管你通过谁结交的我，今天我一定要让你跪在我面前扇自己嘴巴子。爸，别闹了，这事儿我闹什么闹？不是我说你们两个连这点事都办不好，那不是你们儿子，你们就这么眼睁的看着他被欺负？爸，你还不知道他是谁？他管他是谁，老爷子都来了，你还怕什么？我告诉你们，得罪了我沈家，今天在场的有一个算一个，谁都跑不了。哼，好大的口气！所有人都有在。住手！这阁下是何方神圣？敢在我的海城动我沈灵山，真当我是好欺负的吗？怎么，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海城竟变成了你沈灵山的倾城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唐老，
您怎么在这？我怎么在这儿？这还多亏你这好孙子。难道？爷爷，妈，这好好的爷爷怎么就晕了？快快，掐人中！快扶我起来！唐老，这中间肯定有什么误会，您先息怒啊。妈，爷爷刚刚是不是用了一个您字？好像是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个唐老到底是什么人？为什么爷爷要这么尊敬他？爸，你快说句话呀！完了，我们沈家要完了。爷爷，我怎么感觉你在怕他？他到底谁啊？说，告诉他我是谁。唐老，我这……好你个沈林山，才短短20年不到，没想到你就变成了这副鸟样。我这发生了什么？我也不知情啊！好一个不知情！纵容晚辈嚣张跋扈不说，我听说你还敢肆意打压那些跟你有仇怨的人。唐老，你听我解释，这都是误会，都是外面的人为了诋毁我瞎传的。误会、瞎传，这些可都是你的好孙子亲口威胁我的话。你的意思是，他也在诋毁你了？什么？他威胁您？可不止威胁那么简单。刚刚你的好孙子甚至还想要你弄死我呢！爷爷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你平时可是最宠我的呀，从来不让我受一点委屈。是他，还有他，不仅叫人打了我，还要让我去坐牢。爷爷，你快弄死他们，帮我报仇啊！你这个臭小子，天天就知道给我闯祸，快给我住嘴！爷爷，你打我做什么？明明是他对你不敬，还看不上我们沈家。住嘴！这个孽畜，你想害死我们整个沈家吗？害死整个沈家？他到底是谁啊？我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刚刚说只要你爷爷到了，就让我走不出海城。现在他到了，你问问他打算怎么让我走不出海城。你呀，唐老，您别听他乱说，孩子小不懂事儿，也怪我平时生意太忙，疏于管教。等这次结束，我一定好好管教。他不就是一个老头子吗？这里可是海城，你有必要那么怕他吗？孽障！你给我住嘴！还嫌自己惹的麻烦不够大吗？我凭什么住嘴？我是让你们来帮我出气的，不是来替他来欺负我的。看来你也管不了这个孙子了，那就让我来管吧。沈林峰，你仗着家里撑腰，再为非作歹，肆意妄为，今天也该为你之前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了。你想干什么？放心，我不会对你动私刑，只会让人把你扭送相关部门接受审判罢了。什么？你还要抓我？爷爷，我不想被抓，你快说句话呀！来人，给我抓起来！是。不要！爷爷，你快救救我！我不要去坐牢，事情根本就不是他说的那样，他在诬陷我，他要害我！爷爷，你给我住嘴！唐老是什么身份？你有什么资格让唐老诬陷？对，是他，都是他在诬陷我。你说我在诬陷你，老爷子，你可知，就是你这孙子为了抢车位，砸的我的这辆车。什么？你就是江小姐？你电话里说砸这一辆车的就是我孙子？不是我，都是他的错，是他不给我让车位，还把你送我的劳斯莱斯钱包盖撞飞。你就少说2句吧。这就是你沈家叫出来的好后辈。江小姐，你少在这装腔作势。就算我撞你怎么了？我爷爷说过，只要海城我看上的都是我的，那这个车位就是我的，你就应该让给我。够了！你是不是忘了你今天出来是干什么的？张口闭口骂人，我不是给你照片了吗？你怎么还没认出来他是谁？照片？难道是你？你就是我今天要见的未婚妻？沈林山，这就是你一直给我夸的孙子。99次你上门提亲，我才愿意做个媒人，把江小姐介绍给你孙子。你们就是这样对他的？这还真是大水冲了龙王庙，一家人不认识一家人了。江小姐，这夫妻床头吵架床尾和，你就给唐老说说情，总不能对你这未婚夫见死不救啊。老爷子，我只是出来见一见，可没决定要嫁给他。而且这个未婚夫我很不满意，我看这门亲事也没必要再谈了。江小姐，您意思是？还不明显吗？我要退婚。什么？你凭什么退婚？我沈家是你想嫁就嫁，想退就能退的吗？怎么？我要退婚，还要看你们沈家的态度。沈林山，这是你我当时为孩子们定下的婚约，是我老眼昏昏，识人不清。现在我就替江小姐把你这婚给退了。都是你！这最后活命的机会也被你毁了，唐老，求求你，
就再给孩子们一个机会吧。你还有脸求我？你可知道今天你这好孙子都对江小姐做了什么？臭小子，你又做什么了？不知道是吧？好，那我现在就告诉你，你这好孙子今天不止故意撞江小姐，还撕她的衣服，想要强迫她。什么？你给我住嘴！爷爷，你别听他瞎说，我之前根本就不知道她是我的未婚妻，而且我是有强迫她的想法，但并没有落实啊！你竟然……爷爷，我真的没有强迫她，我当时是准备强迫她来着，可这群人赶过来就把她救了，还把我给打了呢！爷爷，你混账东西，还敢干这种勾当！我打死你这个混账东西！爷爷别打了，我知道错了，下次再也不敢了。这件事的确是风儿不对，等回去了，我一定好好教训他。您老就别气坏身子了。这就是你娇惯的好儿子，撞车抢车位，砸车还要强奸，简直连禽兽都不如。够了！你凭什么打林峰哥，还帮着外人欺负自己的孙子？就没见过你这样当爷爷的。林峰哥，我看你爷爷就是和他们一伙的，对自己孙子都见死不救，这爷爷不认也罢。你算什么东西？你是对我们家的事指三道四？怎么？我不过实话实说而已。你这爷爷就是当的失职。还有你，还和林峰哥退婚，你以为你是谁啊？追林峰哥的女人多了去了，我看你就是得了便宜又卖乖。老爷子，看来这女人和你孙子的关系也不一般啊。不一般怎么了？实话告诉你，你们有婚约之前，我就经常和林听哥割还毡，而且还怀了林听哥的孩子。你给我闭嘴！你干什么？我怀的可是你们沈家的种，你还打我！你臭小子，这都是你干的好事！我干什么了？而且嬷嬷说的一点都没错，你根本就不配当我的爷爷。你说什么？难道不是吗？我和那贱人的婚约可是你定的，也是你让我出来见他。现在出了事你就不管我，哪有你这样当爷爷的？没错，而且被这小贱人退婚，林峰哥不要面子的。要我看，这婚就算退，也是我们和他退。对，这婚凭什么他们退？要退，也该我来退。逆子啊，逆子！这就是你们教的好儿子。我儿子怎么了？我觉得我儿子说的非常有道理。咱们沈家被别人退婚，传出去我们沈家不要面子了。好啊，沈林山，你沈家也配退江小姐的婚？江小姐什么人？你应该心知肚明吧？她对大夏的贡献可是你们小小沈家能够衡量的。就看她这年纪能有什么贡献？我告诉你，别以为我们沈家就是好欺负的。今天这事儿，我儿子是有错，但也不至于去坐牢。而你一直偏袒这个丫头来针对我儿子，我看是你们有鬼吧？对，一定是这样。我看他就是你在外边养的小情人，我这就开直播来曝光你们。大家快来看啊！唐老在外边包养小情人了，现在要为这小情人出头，欺负我们这些老实人了。大家快来看啊！惊天大瓜！家人们都看清楚了，看这老头是有多么不要脸！你在胡说什么？我警告你，诽谤造谣也是要坐牢的。谁诽谤了？家人们可都看清楚了，就是这个女人，简直毫无道德，毫无底线。真是世风日下，还有人能做出这种勾当，这背后不会是有权色交易吧？看清楚了，我可是有1000万粉丝的大网红，这就是我的粉丝对你们的声讨。今天你要是敢动我，明天我就让你们两个上新闻上热搜。造孽呀，真是造孽！快把这直播关了！爷爷，萌萌这样都是为了我，就别凑热闹了。家人们，这女人撞了我的车，还打了我，现在叫来唐老给她撑腰，简直是目无王法，无法无天。你真觉得这样就能吓到我？怎么？难道你这被包养的小情人还真想在众目睽睽下抓我不成？你这狐狸嘴想干什么？当然是揭露你们这些人的嘴脸，大家可千万别被这些人误导。大家可以看清楚我是谁。你能是谁？当自己网红呢？装神弄鬼，我倒要看看这里有多少人能认出你是谁。香教授，萌萌，香教授是什么？很有名吗？我哪知道，他不真是什么大网红吧？萌萌，这怎么回事？你不是大网红吗？怎么大家评论风向都变了？你到底是谁？你这个逆子！平时让你好好读书，你就知道出去鬼混，连教授是什么都不知道，你要气死我呀！够了，沈灵山，我最烦的就是你这教训我的口气，啥忙帮不上，除了骂我，你还会干什么？你刚刚叫我什么？你这个目无长辈孽畜，我打死你！你少在这给我指手画脚，我确实犯了点错，但这都是跟你学的，跟你比起来，我这点错连个屁都算不上。风儿，怎么跟你爷爷说话呢？赶紧给你爷爷道歉！家门不幸啊！
怎么出了你这么个孽畜？孽畜？那你是什么？老头子，你做的很多事可不比我好，我现在这样都是跟你学的。都快80岁的人了，还跟一个比我都小的贱人眉来眼去，怎么？你还想给我再升个长辈啊？你给我住嘴！你这个小祖宗，这些事是能在外边说的吗？你傻了是不是？我不管，今天你们要是不救我，你们干的那些恶心事儿，我就全给你们抖出来。我不好过，你们也别想好过。家门不幸，家门不幸啊！爸，您就别生气了。要我说，林峰说的一点都没错，不就是砸了一辆车吗？还是自己未婚妻开的车，没什么大不了。什么意思？我可是已经退婚，和你们沈家没有关系。收了我们家那么多聘礼，这婚你说退就退啊？什么？怎么？我说错了吗？虽然你已经退了婚，但我们家这些年给你送的聘礼你还没有还回来，不还聘礼，这婚退的就不算数。就是，真要论起来，你把我送进去，就是把你未来的老公送进去。他们说的是什么意思？唐老，您有所不知，这些年我爸一直在考虑我儿子的婚事，为了向您求这门婚，每隔1个月都会去给江小姐下聘礼。这些年零零总总加起来，怕是都上亿了。不信的话，您可以问林峰，这些事儿都是林峰一手操办的。江云，姓沈的说他们家每月都有给你送聘礼，还送了上亿，是不是真的？报告唐老，我从来没收到过他们的聘礼。你胡说八道！我看你就是吞了这笔钱不想认。唐老，这笔账该怎么算？没有人给我送过聘礼，况且就算有人送，我也不会收。儿子，你来说，这些年你爷爷给你的钱和聘礼，你到底给没给过他？儿子，你来说，这些年你爷爷给你的钱和聘礼，你到底给没给过他？当然给了。妈，你什么意思？难道你宁愿相信一个外人，都不相信自己的儿子吗？听到没有？我儿子都说了，你别不承认。他说他给我下了聘礼，证据呢？要不我配合你们去银行调取我的账户流水。林峰，你说实话，这聘礼到底有没有给江小姐？我怎么知道有没有给他？反正钱我送给了他家，可能他家其他人吞了钱，不想给他分也不一定。你这个，江小姐可是孤儿，这些年一直在实验室做研究，吃住都在实验室。说，这些年让你送的聘礼都去哪儿了？我花了行不行？那是咱们家辛辛苦苦赚的钱，凭什么给一个不相干的人？你爸，你怎么了？救护车，快叫救护车！爸，你怎么了？救护车，快叫救护车！去看看吧，这老家伙怎么回事？唐老，他这是气血攻心被气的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我只不过随口抱怨2句，怎么可能会把他气晕过去？妈，你相信我，今天这事儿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你这个孽畜，我打死你！不是这样的，爸，我真没想到爷爷还能被气死，这明明是他自己心理承受能力不行。畜生！怎么生了你这么个禽兽不如的东西？你知不知道咱们沈家要被你这个畜生害死了？明明就是爷爷自己心理承受能力不行，他气倒，和我有什么关系？凭什么什么事都给我头上赖啊？德不派位，必有灾祸。沈林山，当年你一事无成，是侥幸有了如今这份家业，看你却不行正路，不懂修德，纵容后辈胡作非为，有现在的下场也是你自找的。把他送医院抢救一下。是。沈林峰涉嫌故意伤害、强迫未遂、故意造谣、损坏公物等恶行，来人，把他给我带下去。是。滚开！你们给我滚开！我爷爷是沈林山，是秦城首富，你们不能这么对我！到现在，你还打着沈林山的旗号，难道你忘了，刚刚是你亲自把他气倒？真是子孙不孝，殃及先辈。你这样的人，纵有万贯家财，也拦不住灾祸临头。爸，你快救救我啊！我不想坐牢。老公，你快想想办法，救救咱们的儿子！这个孽子气晕祖父，这一切都是他罪有应得。我没能力，也不想救他。沈林元，不管怎么说，他也是你儿子，你怎么能说这种话？得先把唐老支走，再想办法。好你个沈凌云，我是你儿子，你都见死不救，我这就把你这些年做的那些龌龊事儿，全给你抖出去！你这个蠢货，给我闭嘴！儿子，赶紧住嘴啊，别瞎说。妈，
我知道你绝对不会见死不救的，对吧？你必须救我！你要是袖手旁观，我也把你的破事一起抖出来。儿啊，你别急，让我想想办法。你放心，妈一定会救你出来的。沈凌风犯罪证据确凿，别说只是你们，就算沈灵山救过来，也没办法救他了。等待他的只会是法律的严惩。你给我住嘴！今天都怪你，要不是你不给我让车位，哪会有这些破事儿？这一切的罪责都在你身上，要抓也是该抓你这个贱民！哼，是非不分，三观扭曲，带走吧，别再让这种人脏了耳朵。是。放开我！你们这群下等人，放开我！妈，你快想办法救我！我不想坐牢啊！好，沈凌云、刘红，你们都见死不救是吧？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要死，大家一起死！唐老，我要举报！蠢货，简直就是个蠢货！我怎么就生了你这个叉烧？老公，你快想想办法呀！万一林峰冲动之下说出一些不该说的，咱们……唐老，我要举报沈凌云跟刘红，我知道他们干下的所有恶心事儿。你给我住嘴！沈凌云，你见死不救，我凭什么要替你保密？唐老，这个畜生疯了，快带他走吧！我保证，绝对不会为了他徇私枉法。对，虽然他是我儿子，但唐老你放心，我们绝对不会帮他的。放开他！唐老，我要举报沈凌云为了铲除竞争对手，竟然拱手把人给逼死！你少诬陷我！我沈凌云身为刘家继承人，行得正站得直，怎么可能做那些见不得人的勾当？我呸！就你这种废物还继承人？这些年要不是我，你这个绿毛龟早就被人卖了。哼！完了，一切都完了。你刚刚说的话是什么意思？老公，你听我说。林峰这是气傻了，乱说的，你千万不要相信他。你给我滚开！你刚刚说的话到底是什么意思？绿毛龟，我根本不是你的儿子。你说什么？林峰哥，你不要说了。不是这样的，老公，你听我解释。你这个贱人，我弄死你！好了，闹剧也该结束了，把这些人全都给我押下去，扭送有关部门根据实际情况量刑吧。是，唐老。不要，我可是大网红，你们不能这样对我！你们凭什么抓我？我可是海城首富的孙子，快放开我！妈，快救我！我不想坐牢。儿啊，是妈错了，妈这辈子没有好好教你做人，进去之后就好好改造。你还年轻，未来还有机会。妈，你怎么这么说？以前我做什么你都会认可我的。妈知道，是妈这些年把你宠坏了，都是妈不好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林峰哥，难道真是我们错了吗？是我们错了。江小姐，我知道错了，真知道错了，求你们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真的不想去坐牢。到现在才认错，你不觉得太晚了吗？不，江小姐，求求你，是我不好，是我仗着家里的权势为非作歹，我保证以后绝不会这样。沈凌风，你不是知道错了，而是怕了。静你清清醒醒，对你而言也算好事。我本来应该享受着富裕安乐的生活，可是我浑身的力气却毁了一切。儿啊，不要再说了，这都是我们自作自受啊！这就是所谓的豪门吗？丝毫没有亲情、爱情可言，入目全都是肮脏与丑恶。他们算什么豪门？不过是走了运气的暴发户而已。江小姐，这次是我识人不清，给你找了这么一个禽兽。唐老，我知道你是把我当成了亲生女儿，担心我的婚姻问题，所以才这样做。不过婚姻是强求不来的，我都知道，你们年轻人有自己的想法，以后我就不给你找什么未婚夫了。不过唐老放心，我相信只要我心存善意，恪公守法，相信将来有一天我一定会遇到我的正缘。哈哈哈哈哈。